在我们先前的影片中，我们曾经透过 M1K 搭配自制的电流扩充模组，成功打造了能够对 USB PD 充电器抽取100瓦功率的电子负载，并且进行了一系列关于 USB 线材或是 USB 电源特性等等相关的测试。而今天我们要再进一步的来挑战 M1K 的极限，继续强化这套实验级工具的实用性。但等等，在我们开始之前，如果您其实搞不太清楚什么是 M1K， 那您可以稍微爬一下我们的影片列表，先好好的了解一下。M1K 的全名为 ADALM1000， 简单来说，它是由知名半导体大厂特别为了学生及培育新一代电子工程师所开发打造教学级的 SMU 模组。不过，虽说它是教育用途，但它的肚子里可是搭载着高达16位元的 ADDA 啊！讲白话一点，如果我们拿三用电表来比喻，16位元就代表着它的电压量测单元可是有着高达6万个刻度的解析力呢。但毕竟是基于教育用途以及低成本的考量，原厂所设计的规格只涵盖了基本的5伏200 mA， 也就大概是一般 TTL level 的操作范围。这对使用阶段来说，显然是有点不太够用的但作为应该善用资源的我们来说，我们怎么能放过它这香甜的16位元讯号处理能力呢？因此才会有了我们先前的实作，将5伏200 mA 的负载能力扩充为足以抽取20伏2安培的全方位电子负载。而今天我们还要将触角延伸到它的电源供应端，使它除了负载之外，也能供应10倍的电流，成为一组不仅能吸收电源，也能供电的双向电源供应器。那具体来说，我们要怎么做呢？这时我们就需要先来复习一下我们这组负载扩充模组的工作原理。我们都知道 M1K 所具备的基础能力，就是能 source 或 sink 两组可调的5伏200 mA 讯号。因此我们的负载模组就是利用了其中一组来 sync 一个特定的电流，再利用负载模组上的电流型缓冲放大器来将所设定的电流放大10倍，而形成所谓的电子负载。现在我们看看，在这个架构中，我们如果将回路中任一段导线断开，接上电池，那这颗电池不就成为了回路中的一部分，吸收了部分的电压降。而且更厉害的是，这个流过电池的顺向电流不但直接流经电池，形同为电池充电，而且因为输入电压固定，我们如果使用 SMU 的电压表来量测电池的负端电压，那我们就可以量测并监控这个电池的电压变化。而接下来我们需要做的就是要来控制我们的输入电压。至于该怎么实现呢？很简单，我们只要再利用一个相同的 OP 缓冲放大电路，将另一个闲置的16位元电压源通道进行电流放大，就能大幅的提升电压源的输出功率了。而这个电路的工作方式就是透过 M1K 来设定电压，然后透过缓冲放大器将电压提供给负载，并驱动负载所需的电流。VCC 是外接的大功率固定电源，这里我们会用这颗100瓦的 USB PD Charger 来供电。因为缓冲放大器的加持，理论上我们现在的输出功率应该可以大幅提升到接近 Charger 的输出功率。不过当然，这将会受限于电路结构的散热能力。总之，现在我们已经有了可调的电源供应器啦。好的，为了帮大家节省时间，我们现在已经将这个扩充模组实作完成了。我想我们可能需要先简单实验一下如何操作这个模组。这是原本的负载扩充板，这个接头是电路中将回路断开的地方。如果作为纯负载，就要先将它短路连通。中间是接地，先不用理它。这片是电源板，我们将它接上负载板为负载供电，然后使用固定9伏的 USB PD Trigger 来作为总电源。
再来，我们要打开 M1K 的专用 APP 来进行设定。我们可以先将抽取的电流直接开到最大200 mA安培，这样负载模组就会抽取10倍的2安培电流，然后量测输入电压。接着把输入电压慢慢往上调，来增加输出功率。因为我们目前使用的是1倍的电压档位，所以最大只能输出5伏电压。不过这颗充电器不愧是个100瓦的 charger， 抽取2安培电流后面不改色，仍然维持着接近5伏的电压。而电流呢，我们现在可以将原本短路接头断开，接上电流表，就可以看到果然是抽取2安培，对吧？但 M1K 量到的电压好像有点下降了，这代表接了这个电流表造成了一定的电压损耗。如果要处理，就要改善连接。目前我们可以先不用理它。现在大家应该对这2片扩充模组的工作方式比较有概念了吧？总之就是透过电源板来把 CHA 所设定的电压做电流放大，然后提供给负载模组，然后负载模组透过 CHB 来抽取电流并放大10倍，以实现电子负载的功能。接下来我们想要接着确认一下 M1K 的电源解析度是不是真如规格所说的可以达到16位元解析度。所谓解析度16位元，就是指它的最大5伏电压可被细分为6535个刻度，这样每个刻度甚至是小于100个 microvolt。为了要量测这种微小的电压变化，所以我们当然得出动更高阶的电表。我们现在可以调整电压值的尾数，它的小数点后几位其实也是可以调整的。我们可以试着调整每一个位数，来看看电表量测到的相应变化。从电表中我们可以看到量测结果，即便是如此微小的电压变化，也能明确的看出差异。甚至是我们把负载加大到2安培，仍然不会影响可调的刻度。这充分证明了 M1K 内建的讯号处理能力确实是真材实料，这规格绝不是虚张声势啊！但话说回来，电源供应器能调到这么小的刻度，实物上究竟能做什么用呢？我现在也是完全没有头绪。如果您有相关经验或是有什么想法，非常欢迎在底下留言分享给我们知道啊。那再来，我们究竟要拿它来做些什么实验呢？如果我们还只用它来测试电池曲线，哇，那就有点老套了。因为每个厂牌的电池，除了续航力不同之外，它们的充放电特性就算不一样，在大多实际应用上，基本只要能动就100分啊。谁还管它曲线还直线啊？但如果是像这种电源模组呢，那就不一样啦。因为对我们 DIY 一族来说，使用前总是需要了解它们的基本特性的。我们先稍微把它加工一下，装上这几条线，这样就很容易连接了。首先我们要把回路断开，然后分别把输入电压 D 和输出电压接到接头的3个端点。现在我们可以一边将这个电源模组透过我们的 M1K 双向电源系统来供电，另一边又对它拉载，这样不论是这个模组在使用时是否有温升，效率如何，是不是就都可以一目了然呢？当然这只是我们目前所料想的，实际上到底如何呢？我们就直接来试试看吧。不过在开始之前，我们需要先将 M1K 的量测电压除以4，避免这个模组的预设输出电压过高，损坏 M1K。因为我们的量测电压将会除4，
所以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升压模组的输出电压大约8伏，然后输入给 M1K 的电压将会衰减4倍，也就是大约2伏。我们看目前实际拉载电流为100 mA 时，升压模组的输出电压还算很稳定。我们现在开始加大拉载电流，当拉升电流到大约600 mA 的时候，输出电压已经有比较大幅度的下降了，意思就是快撑不住啦。毕竟输入电压只有3伏嘛，所以当输入电压为3伏，输出设为8伏时，大约就只能供电到500 mA 左右。那如果加大输入电压呢？哇，变成降低了。你看，这样输出马上就掉电掉光了。升成4伏时，原本的500 mA 就很轻松了。这样就可以供电到接近1安培电流。那输入电压再加大呢？负载电流加大到2安培，当然同样是撑不住的，但撑到 1.5 安培算是勉强还可以哦。那我们的测试就差不多先到这边啦。总之，这就是我们的双向电源供应器啦。事实上，我们原本还想进行一个特别的测试，那就是一般镍氢电池充电器号称负 Delta V 的满电判断到底是如何进行的呢？利用我们这个双向电源供应器，应该就可以完全模拟电池的行为模式。但碍于篇幅和时程，我们今天只能先做到这边啦。感谢大家将影片看到这边，最后别忘了订阅阿基米德，和我们一起学工程。我们下期影片见啦，拜拜。